现在开始修摩托车的护杠，这全是泥巴，全是泥。你好。你好。全是灰。脏兮兮的。摩托车修完都要修我的电瓶车了，哎。你不能光洗一个呀。那个等到那个啥，等到他那个洗车的时候。哎，很脏的。我的妈！今天了，等一会儿，晚上10几秒。全是灰。看，幸好这个包防水。哎，还能要吗？还能要吗？好了，这个车保险杠已经弄好了，等一会儿装上去就好了。然后现在修我的电瓶车，电瓶车才叫伤痕累累的那一个，射灯坏掉了。然后呢，这个位置呢不是我掉的，是我姐弄掉的啊，证明一下这个不是我弄的。然后轮胎是我弄的，轮胎他们这边弄不了，到时候另外想办法。伤痕累累的电瓶车，伤痕累累不是你骑的吗？现在已经在医院了。不是你骑的吗？那个是你骑的好吗？那个是你弄的，就这个我弄的。你弄的，你弄的，你摔的，我没摔车哈，我骑电瓶车没摔车，你摔的，你摔的，你摔的好不好？你摔的，你骑的，你天天跟我抢电动车骑，那不是你摔的谁摔的？但是不是你骑的电动车吗？我骑电动车我没摔车，我骑的摩托车。你再说，然后你的摩托车咋也来了？摩托车我承认，电动车我不承认，你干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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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滚，你干的，你干的，呸，口水吐出来了，真恶心。好久不见，都在想我了是吧？已经装好了，放在这里了，然后现在修喇叭，然后这个地方也焊了，也焊好了，就是一个喇叭了。然后这大哥把这个东西卸掉，专门装射灯的地方。大哥在修这个喇叭，从这里面掏出来的，哎呦我的天！这喇叭也是奇葩，你看怎么按都不响，但是这个 P 档管用，但 P 档也不管用了，应该大哥给这个下了。现在我跟我姐俩来喀什古城来玩，这好多衣服啊！完美，错过了跟人家看他们表演了。6点钟12点，还有一个啥子？中午的，哇！挺好的，全卖饰品的。这还有衣服，这好多帽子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真的，你看。哇，这是啥？这是狐狸吗？抓了一只狐狸。哎呦我的天！真的，真的狐狸啊！真的。咦，好残忍啊！咦，哇，这是葡萄吗？还是哦，这是不是？这是那个山楂吧？不知道。全是卖衣服的，还有卖围巾的，然后一些小饰品的，还有小包的，啊，还有好多小帽子。这个好玩，还有馕饼、骆驼。
哈波这边卖这个围巾挺多的，主要是批发的，一模一样的。麦体的老字。先77。哇，这边花挺好看的，五颜六色的，什么颜色的都有。出来吃饭了，里面是真大。又是炫肉的一天，炫肉的晚上。口水直掉。自从到了新疆，每天都是肉，除了肉还是肉。然后柴肉羊好吃，很嫩。不吃肉的时候想肉，吃肉的时候一点不想肉。你不废话吗？你都知道嘴里边心怎么想。吃饱喝足，出发。小兔。红绿灯。